神的儿子，他的一生啊，可以说是在苦难中学会了什么是忍耐。但是，他所经历的一切，和他生命最后一天的试炼比起来，都显得微不足道了。从克西玛尼园开始，一直到各个他的十字架上，他所忍受的，他所展现出的那种忍耐，真的远超我们所有人的想象。这不仅仅是身体上的折磨，你知道吗？这更是一场关乎整个世界命运的最终的决战。就在克西玛尼园，那幽暗的树影下面，一场看不见的征战就在他心里展开了。这不只是对抗外面的那些黑暗势力，更是一场考验他到人性极限的内心的挣扎。在那园子里，他独自一人承担了天父对所有罪的愤怒。你想想，那个重量该有多么可怕！面对着几乎要压垮一切的重担，他的人性软弱了。他发出了那句撕心裂肺的呼喊：“我心里甚是忧伤，几乎要死。”这句话记在马太福音26章38节。他一连3次伏伏在地，向天父祈求。他说：“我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这杯离开我。”你能想象吗？他心里的挣扎是那么剧烈，他的汗珠就像大颗的血点一样滴在了冰冷的土地上。可是，就在这极度的痛苦里，他放下了自己的意思，选择了顺服。他说：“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这是马太福音26章39节的记载。没过多久，带着兵丁来的竟然就是出卖他的犹大。他看着这个曾经的朋友，声音里带着忧伤，对他说：“朋友，你来要做的事就做吧。”你听，直到这一刻，他口中喊出的仍然是朋友，没有一句斥责，也没有愤怒，只有甘心乐意的忍耐和接纳。紧接着，他们就粗暴地把他捆绑起来，带到了当权的大祭司亚纳和该亚法面前。一场完全不公的审判就这么开始了。在大祭司亚纳面前，他们根本找不出他任何的罪名。可当一个差役因为他坦率的回答而动手打他的时候，他没有退缩，也没有发怒，只是用平静而有力的话指出了这种暴力背后的不公。我若说的不是，你可以指证那不是；我若说的是，你为什么打我呢？天快亮的时候，他又被带到了大祭司甘亚法面前，一番盘问还是没有任何结果。最后，大祭司指着永生的神叫他起誓，问出了那个最关键的问题：你是不是神的儿子基督？他没有回避，而是给出了最直接的回答：你说的是。就是这个回答引来了祭司和官长们疯狂的羞辱。他们用一件破衣服蒙住他的眼睛，用拳头打他，用手掌打他，还戏弄地问：“基督啊，你是先知，告诉我们打你的是谁？”而这一切的凌辱，为了你我身上的罪能得到赦免，他都默默地甘心乐意地忍受了。之后，他被解送到罗马巡抚比拉多那里，又被送到分封的王希律那里。在希律的宫里，希律和他的兵丁一起藐视他，戏弄他，还给他穿上华丽的衣服，完全把他当成了一个笑话。他又被带回了比拉多的院子里，那些兵丁叫齐了全营的兵，对他施加了极尽残忍的侮辱。他们扒下他的衣服，给他穿上一件朱红色的袍子，又用荆棘编成一个冠冕，用力地按在他的头上。他们朝他吐唾沫，还在他面前跪下，假装拜他。甚至有一个兵丁拿起一根苇子，狠狠地打在他头上的冠冕上，让那些尖刺儿深深地扎进他的额头，鲜血立刻就顺着他的脸颊和胡须流了下来。这位遍体鳞伤的救主就这样背着沉重的十字架走向那个叫做独楼地的地方。一路上他筋疲力尽，有好几次都晕倒在地上。到了刑场，兵丁把冰冷的铁钉穿过他的手和脚，把他钉在了十字架上。他没有发出一句怨言，反而为这些正在折磨他的人祷告。他说：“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这是路加福音23章34节的记载。这是何等的忍耐，
何等的爱！就连祭司们也在十字架下面嘲笑他，他们说他救了别人，不能救自己。他可以从十字架上下来，我们就信他。他当然可以从十字架上下来，可他要是下来了，罪人又怎么能得到赦免的希望呢？为了完成天父的旨意，他选择了忍耐到底。从午正到申初，整整3个小时，遍地都陷入了一片超自然的黑暗。这外面的黑暗，其实正是他内心痛苦的写照。因为背负了世人的罪，天父向他掩面了。这是最深的隔绝，也是最深的悲伤。大约在申初，黑暗快要散去的时候，他用尽最后一点力气，大声喊道：“以利，以利，拉玛撒巴各达尼！”意思就是：我的神，我的神，为什么离弃我？就在那一刻，他正如希伯来书2章9节所说的，是为我们每一个人尝了死的滋味，代替我们承受了与神隔绝的刑罚。这种心灵上的剧痛，远远超过了肉体上的一切痛苦。当那属灵的黑暗从他心里退去，他才再一次感觉到了肉体上那无法忍受的痛苦。在经历了那无法言说的属灵黑暗之后，他发出了一个声音：“我渴了。”这简单的2个字，道尽了他身体所承受的极度的干渴与苦楚。最后，他用清楚而得胜的声音喊叫说：“成了！救赎的使命已经完成了。”随后，他低下头，将灵交给了天父。他所走过的这条路，为每一个愿意背起自己十字架来跟从他的人呢，都立下了一个忍耐的榜样，一种坚持到底，直到生命最后一刻的忍耐。正如经上所记，因为知道你们的信心经过试验，就生忍耐。这是雅各书1章3节的话。我们的信心也正是在这样一次又一次的生命试炼中被磨练，从而生发出那种坚不可摧的忍耐之力。当我们常常去思想他所走过的这条路，思想他所忍受的一切，我们生命中那些看起来好像无法跨越的难处，是不是也能找到忍耐下去的力量呢？